如果你咳嗽超过3周，别以为这只是普通的感冒，以下要注意的一定要看到最后或转传给家人，那这可能会拯救一个人的性命哦。第一，过敏性鼻炎或鼻窦炎，鼻涕倒流到喉咙，刺激了气道，就容易卡痰、咳嗽哦。第二，气喘，气管太敏感的人，一遇到冷空气或灰尘就会狂咳，半夜跟凌晨是更明显的哦。第三，胃食道逆流，吃饱躺下就开始咳不停，是胃酸倒流到食道，胃在抗议了啦。最后一个更要注意，慢性阻塞性肺病，如果你有在抽烟或长期暴露在油烟、空气污染的环境中，长期咳嗽外，还容易疲倦，甚至体重减轻，那这有可能是慢性阻塞性肺炎哦。所以药师提醒你，很多人以为咳嗽买止咳药或是其他成药吃一吃就好了，但这些药可能会改善症状，但如果长期一直咳，那也是要找医生检查啦，找出真正的原因才是办法哦。